阿伯，今天是哪里有不舒服吗？阿爸，你今日哪位唔送上系么？阿爸，你今日哪位唔送上系么？我的脚上次撞到之后，我嘅腳上擺床到過後，我嘅腳上擺床到過後，一直感覺酸酸的，一去到酸軟酸軟，一去到酸軟酸軟。怎麼會撞到呢？做乜嘅會撞到呢？做乜嘅會撞到呢？哎呦，我太開心，就不小心撞到腳。我挺歡喜咧，冇注意就撞到腳。我挺歡喜咧，冇注意就撞到腳。原本以為我兒子是要帶女朋友回來，年但我報到係我來咗同朋友轉來，年但我報到係我來咗同朋友轉來。哈哈，看樣子是要帶個媳婦回來了。看樣啊，係圖計心橋轉來咧。看樣啊，係圖計心橋轉來咧。啊，恭喜阿伯！恭喜阿爸！恭喜阿爸！俊宏到了討媳婦的年紀了。準備到了討新婦嘅年紀咧，準備到了討新婦嘅年紀咧。就是太高興了，就是太過歡喜，就是太過歡喜。在裝橘子的時候，腳就受傷了。裝架冇解下，腳實挫傷咧。裝架冇解下，腳實挫傷咧。阿伯，身體要多注意。阿爸，身體要多注意哦。阿爸，身體要多注意哦。唉，這小傷沒事的。小口傷啦，冇事情嘅。小口傷啦，冇事情嘅。阿伯，請問腳感覺不舒服有幾天了？阿伯，請問腳冇鬆上有幾多日咧？阿伯，請問腳冇鬆上有幾多日咧？大概有3-4天。太熱要3-4日，太熱要3-4日。哎呦，怎麼會拖到現在才來呢？因為拖到呢一下長來呢，因為拖到呢一下長來呢。哦，前幾天沒感覺，前幾日冇感覺，前幾日冇感覺。今天早上開始感覺有點酸酸的。今日早上開始感覺有些酸軟哦。今日早上開始感覺有些酸軟哦。阿伯，我幫你看一下啦。阿爸，我讓你看一下哈。阿爸，我讓你看一下哈。不過你要記得，俗話說，唔過愛記得人講解，唔過愛記得人講解。晚就醫不如早就醫，早就醫不如先預防啊。慢看唔當早看，早看唔當預防哦。慢看唔當早看，早看唔當預防哦。你看這裡有淤青，阿伯，你沒發現嗎？兩片有烏青，阿爸冇發現哦。兩片有烏青，阿爸冇發現哦。就是因為不會痛，就是因為唔會痛，就是因為唔會痛。不知道這裡有個淤青。冇想講兩位有隻烏青，冇想講兩位有隻烏青。還好淤青不太大，幫你開個藥膏擦一下。好的烏青冇結太片，快條藥膏幫你膏一下。好的烏青冇結太片，快條藥膏幫你膏一下。過幾天就好了。幾日膏就好咧，幾日膏就好咧。請問你有按時吃血壓藥嗎？請問你血壓藥有準時什麼？請問你血壓藥有準時什麼？啊，我家大嬸婆，我屋下嘅伴娘家，我屋下嘅伴娘家，每天都要親眼監督我吃藥呢。當日都愛親目中的愛是肉啊，當日都愛親目中的愛是肉啊。你放心，我都有按時吃。
你放心，我全有找时间说。你放心，我全有找时间说。哦，这样就好。安阳请好，安阳请好。健保卡和处方笺给您。健保卡老处方签给你，健保卡老处方签给你。记得要到药师那里领取药膏。记得要到药师街微量药膏哦。记得要到药师街微量药膏哦。俗话说，3分靠吃药，7分靠调理。人讲3分是药，7分调理。人讲3分是药，7分调理。自己还是要多保养哦。自家还要多保养哦。自家还要多保养哦。好，谢谢主任。好，是孟主任。好，是孟主任。